大家好，这里是 TechTech， 我是舰长，欢迎来到 TechTech 限免频道。我们每天会为大家精心挑选 App Store 里优质的限时免费应用，每个应用限免时间段不同，随时可能恢复原价，所以遇到喜欢的请及时下载。你可以在 App Store 直接搜索下载，也可以在微信公众号 TechTech 回复026获取本期全部下载链接。首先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一款绘画风照片处理应用，原价18元。导入相册后，只需轻点一下，照片就能变成一幅画。单指向下滑动，可以进行更加细致的微调；双指滑动可以放大和挪动图片。底部的编辑界面包含13种风格，60多个滤镜，特别是油画效果非常不错。第二款限免是一款叫做繁画美术画板的专业手绘 P 图画图软件，原价6元。应用提供了近20种极具真实感的画图工具，还有涂抹、直尺、圆规等工具，更有图层和精美贴纸。另外还可以导入图片。结合橡皮擦、直尺和圆规等工具，你可以制作出不一样的手绘作品。第三款限免是一款专业矢量图形制作软件，不带电脑也可以随时随地创作出令人惊艳的图形，原价50元。新建文件你可以自主选择图片尺寸，还可以直接导入图片进行编辑。左边工具栏中有钢笔、铅笔、框选、橡皮等基础工具，还包含实时混合模式、遮色片与对齐工具。支持屏幕分割，想用快捷键的话，还可以外接键盘。制作完成可以导出为 JPG、PNG、PDF 等多种格式，满足各种不同的要求。接下来第4款限免，小姐姐肯定会喜欢。这是一款原价6元的滤镜相机应用，界面设计简约，总共15种可调强度的即时滤镜，支持实时拍摄的滤镜显示。同时支持从相册里选择已有的图片进行滤镜美化，色调比较清晰，不管是拍风景、实物，都能让相片增色不少，而又显得相当自然。今天的第5款限免是一款实用的网络监控工具，原价6元，这是应用近2年来首次限免。通过该应用，你可以看到所有连接到该网络的设备，有谁偷连你家网络，一看就知。除了显示这些装置名称以外，其他像是 IP 地址、DNS、MDNS、响应时间等资料也都会详细列出。今天要推荐给各位小伙伴的最后一款限免是一款全面的手机监听的工具，无论是购买的新机，还是想要检测老手机的各项性能，它都可以胜任，包括屏幕、感应器、相机、麦克风、手电筒、GPS、网络连接、蓝牙等多达28种检测和完整验机报告，让你全面了解自己的手机健康程度。介绍了6款限免，小伙伴们最喜欢哪一款呢？欢迎留言与我们互动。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先到这里了。更多手机技巧和界面应用，请关注微信公众号 TechTech， 我们下期再见。